找迄顶有无？是安怎夹的？哎，秘诀在这里。其实很简单，2:1的1，来直接呢，只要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水感款，好像勾芡的浓汤啊。哎，就安尼吼。哦，水你看买哦，配薄啊，地瓜豆的甜味，哦，好好吃哦，外酥内软。真简单，真正是真简单，只要照高水菜的黄金比例啊，薯条就会当自家金银所色，亲像金条同款呢。这样赞的配方，广告之后，咱到底来学看卖哦。台湾小吃自己来，刚来欢迎我们的高主菜郭主义郭师傅。王总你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哇，今天要做这个是很多的盐酥鸡摊，他们哎呀真的很热卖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错。哦，今天要做什么？赶快宣布一下。哎，甘梅地瓜薯条。地瓜就是炸地瓜，可是撒那个梅子粉，有没有？有。哦，这个现在卖的很好。对啊，今麦拢一大一大呢摆了，就是写甘梅地瓜薯条。啊，要安怎做吼？我讲这拢厝家做的哦，而且等的吼薯条，你煎要煎较好水。哦，好吃。酥。啊，开始酥，所以后边可姐姐们，我们今天的梅子粉是不一样的哦。哦。不一样的哦，我们自己招牌的哈。来，要教大家做梅子粉的，不要转台哈。对对对对，好。那现在我们地瓜，较甜，啊，较甜，较香，你唔好见迄白哈。你红的白拢有啊。对啦，最好吃。最好吃啊。黄的。来，那再来呢，我们这边呢要切粗条，粗条状哈，来个小安尼。哦，这粗吗？小安尼粗不要紧，咱伫厝要家己切的哈。来，来呢，小安尼切粗条啊，你去吃是唔拢粗条？对，个小安尼。对。哦，那不用去说啊，你切掉水啊歹，啊薯条本来就是安尼。是。哦。来，啊过来，即摆吼切好啊，对吧？吼。对。会记的。一定爱洗一下水的。安怎洗？你得洗只少。不要紧，不要紧。安尼洗就好。洗一下水的吼，啊你要看这水吼，伊先变落落。哦。落落可以带它的淀粉质，还有它的甜分。啊甜分。甜吼，外表甜呢啦，无大先洗过吼，一旦就煎出来了，会一大大。啊，焦糖。哎，没有错。哦。啊，这个没用枪安尼洗就。啊，那个好啊，安尼洗一遍就会洗啊。来。重要啊！咱今摆地瓜是咪切好啊？是。再呢，伊迄顶迄薄薄啊，切迄顶有无？迄顶粉，是安怎夹的？哎，秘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嘞？对。所以，哎，秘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嘞？对。注意看啊，下面夹粉哦。好，夹粉呢来。笔赶快拿出来，没有的话，请拿起手机录影。其实很简单哦，真的哦，好。但是呢，没有讲，绝对不简单。OK。OK，来，2:1的1。哦，2:1。对，来，地瓜粉呢？地瓜粉。来，我们呢2匙进来。2。哦。好。再来呢？蛋黄粉，对，吉士粉了哈，吉士粉来1，再还有这个中筋面粉，哦，对，嘛是1哈，来1哈，来直接呢就给它进来，再来地瓜粉2，蛋黄粉1，中筋面粉1，当然呢，我们水就适量哈，咱今麦水这样的搅哈，不是搅哦变干那面，是面糊哦唔对，但是。足清的哦，伊唔是讲像足黏的迄种感觉，因为足黏的，要薄薄的，薄薄的就好了。没有错，啊，你看麦啊，伊今麦好是不是？那整个颜色在变。蛋黄粉，你看好黄哦。对，直接呢就像这样子稀稀的，有没有？有。就像这样子哈，再调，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里还没跟它水感款，但是呢还有跟它勾芡感款一种感觉。勾芡的浓汤啊。哎，对，像安呢。很像浓汤的感觉。哦 ，OK， 就像这样子啊。奶油那个感觉。形容了有够好。对，真正。我来煮。嘿啊，有来煮哈。鲜奶油。别摆，好来。白酱。那这麦呢？来，用咱的地瓜。这样洗好啊，对吧？泡过水的地瓜。对，那直接呢就把它加进来。所以有一点水没关系，因为粉浆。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啊。啊，来。OK。加进来，然后呢就把它敲的。哦，就像这样子，真的薄薄的而已，就薄薄的这样子啊。哦，
好，那接下来呢？而且油锅要起高温、低温、中温。哎，油温呢，我们大概140就好了。哦，中温。不要太高温。哦，好。因为咱这好，它鸡刚过鲜嘛，所以它高温外面熟，里面还生的。嗯，对。啊个注意啊，咱要打，伊些这个脆度它挤出来。哦。来看嘛，可以晒啊哈，来关起来来。那直接呢就把它倒进来炸，有没有？而且湿粉有个好处，就油会很干净。对，没有错，没有错哈。哦。啊，咱这肯定还分做2件落去。要分2件。系啊系啊系啊。啊。按起呢话差不多哈，这差不多4分钟。哦，4分钟。4分钟咱先来裹起来。哦。裹了4分钟了，啊个安怎？该再煎一遍。啊不，咱就加中煎煎，啊再来煎第2遍。对，好不？好不 ？OK， 好，我们炸一下哦，稍等一下。头家煎好啊未啊？你来看，有啊有啊，你来看嘛有水不？哦，水。你来看嘛呀哦，像安尼哦。哎呀，这好像跟那个什么顶叉叉、刮叉叉那个很像哎。对，但是呢，我们今天在家里做更漂亮。为什么我头拄我来讲啊，爱先洗一下水的。哦。为什洗一下水呢？来，你来看这哈，你若无洗水哈，这颜色愈乌。哦。就没这么漂亮。金黄色。哦。安尼哦，就先勾出来一个。这就是 table 啊，如果你炸出来是金黄色，你的有斑点，人家会觉得地瓜是有问题，对不对？你有感觉？那去有一寡迄个哪有单位吼，你有看到有那乌点有斑点迄种。啊，伊就是袂记洗水。嘿对。来，再来呢，我们再升一次高温。哦，做什么呢？因为哦，你拢会看到讲啊，咱那个单位啊，伊是咪种记号坑里啊？对啊。啊，是咪再一次回炸？啊，不是，只是会加热哦。哎，没有。哦。他现在第一次是把它炸熟。啊，但是外表无手酥哎。好不好？那你现在呢？再一次高温再下去，把它这样抢酥，把油逼出来啊，然后呢，把甜分弄捞到里来对，好不好 ？OK， 对啊，快来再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呢，直接呢，我们再炸一次哈，高温油直接进来，哇，再把它炸一下哈。哇，还有这么多水分哦。对。好，啊，今嘛安尼会使啊。好。安尼给它裹起来。哦，好了好了。那薯条那起个搓起来啊。很香哎，尤其是地瓜都有甜味，尤其是这个甜哦。对啊，尤其是薄薄酥酥的一片。对。啊，你今嘛安搭片。哦，就很香啊。甜度就出来了。哦，对。好不好？对。好，那今嘛呢，它更好吃，好利油哈。好。再来呢，我们来做一个我们自己的秘方。哦，梅子粉嘛，我看你这放了梅子了。梅子。你可能拢人个梅啊粉哇，是那买变的，当好。嗯，对。但是咱家做，哦，香哦，很香哦。一闻口水就快要流出来了。而且呢，真的，又浪费一颗，很简单啊，超简单的，但是呢，超好吃的。好，赶快来做。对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那梅啊哦，坑底。啊，这来都有记呢。没打吗？就一起打。你打皮的这梅啊，那个哦老脆糯。我现在已经开始了，开始。还没呢，稍等。还没有。哦，还有什么？不是安尼哦，那梅啊是那个咸度有没有？对。但是，咱他都要讲或者甘梅，对不对？哦。我们呢还要再放一样东西。我以为甘梅就是梅干的意思。没，入甘哦。所以讲你都唔知啊，妈妈就安尼，你个知啊。好，来，出现什么呢？来，这边的甘蔗。这甘蔗吗？哦，甘蔗。怎么像桂鸡啊？来，甘蔗，来，直接把它倒进来。甘蔗哦。来，直接呢，再把它盖起来。没几片哦。加个几片。来，我们就直接下去打。那今天我看到哦，一定要处理，然后去打第二对吧？哦，我一放那里。哦。好。真的都打成。咱们看一下哈。哎呦。来，品看嘛。哦。香，我现在梅子粉。好脆糯啦。这是梅子粉呐。再出来嘛。有多好甘哦。超赞。干对不？来，直接呢，我们就把它倒在这边哈，来。我看桂林这里。对，桂林哈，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它怎样呢？细的把它沥出来。应该多打一点，让我带回家。也可以啊，你在家里可以自己打哈。那这个呢，就这哈，记哈，这没淡掉哈，自己打哈。那这个呢？就这哈，记哈，这没淡掉哈。哦，你也可以去捞物件嘞。哦，装在卤包里面。装在卤包里面呢，它变成了梅子卤肉。对，袂歹，等于卤排骨，拢做好起来哈。我跟你讲，真的。好，安那个好来，
啊，再先拿地看看我们天然的这样做，你看这粉是这个颜色。那现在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赞。有不？哎，有个稳啊。再来呢，我们直接呢就拿到这边来。哦，哎，这么厉害，自己打。先来呢，来炸，哦。咱的粉吼，你安怎盐也较多吼，伊个无啥咸。对，加盐这么吼。对。台湾精神，试食看卖啊。哦，那就赶快发明这个吼，我真是佩服台湾人，好好吃哦。对。甘甜，地瓜就是甜的，外面干。那薄薄一片那个香味有没有？哦，就下味耶。外酥内软。对。你们做好诶，真好吃。做水耶。专门来给哦，要整个门哈。然后大概5克的甘草，直接下去打，直接打了。哦，真好吃。尴尬。我觉得跟主持节目好轻松哦。为什么？我真的只要负责吃就好了哎。不要紧拿了。反正哦，就是让妈妈了解我们怎么去做，这是最重要。2比1比1，一定要记得还要洗过那个水，对，就对啦。对，没有错。谢谢王叔，谢谢。妈妈，甘梅地瓜薯条，瘦胖胖的闭关，灵感木 OK 来。第一，咱的米糕啊，就是要用2比1比1的比例，2匙地瓜粉，1匙蛋黄粉，跟1匙中筋面粉，安尼挤起来才会又酥又香呢。第二，就是要用话梅和甘草当做拍成粉啊，安尼咱的甘梅粉啊，吃起来就会甘胖胖，会死甜哦。没有嘞。对。注意看，下面甘粉哦。好，甘粉呢来。笔赶快拿出来，没有的话，请拿起手机录影。其实很简单。哦，真的哦，好。但是呢，没有讲，绝对不简单。OK。OK，来，2比1的1。哦，211。对，来，地瓜粉呢？地瓜粉。来，我们呢2匙进来。2。哦。好。再来呢，蛋黄粉。蛋黄粉。对，起司粉了哈。起司粉来1。再还有这个中筋面粉。面粉哦。对，嘛是1号，来1号来。哦。来，直接呢就给它进来。再来。地瓜粉2，蛋黄粉1，中筋面粉1。当然呢，我们水就适量哈。咱今麦水这样的搅哈，不是搅哦变跟那面，是面糊哦唔对，但是足清的哦。哦。伊唔是讲像足黏的那种感觉，因为足黏的。要薄薄的。薄薄的就好了，没有错。啊，你看麦啊，伊今麦好是不是？它整个颜色在变。蛋黄粉，你看好黄哦。对，直接呢就像这样子稀稀的。有没有？有，就像这样子哈，它调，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也还没跟它水感换，但是呢，还有跟它勾芡感换一种感觉。勾芡的浓汤啊。哎，对，像安呢，很像浓汤的感觉。哦 ，OK， 就像这样子啊。鲜奶油那个感觉。形容了有够好。对，真正。我来煮。嘿啊，有来煮哈。鲜奶油。明白，好来。白酱。那这麦呢？来。用咱的地瓜，这样洗好啊，对吧？泡过水的地瓜。对，那直接呢就把它加进来。所以有一点水没关系，因为粉浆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啊。啊，来 ，OK， 加进来，啊，然后呢就把它敲哎。哦，就像这样子。真的薄薄的而已。就薄薄的这样子啊。哦。好，那这麦呢？而且油锅要起高温、低温、中温。哎，油温呢，我们大概140就好了。哦，中温。不要太高温。哦，好。因为咱这吼，该煎哦，你切掉水啊摆，啊薯条本来就是安尼。是。哦。来。啊，过来这麦吼，切好啊，对吧？吼。对。会记的。一定爱洗一下水的。安怎洗？因为像呢，不要紧。安尼洗就好。洗一下水的吼，啊，你要看这水吼，伊先变落。落可以带它的淀粉质，还有它的甜分。啊，甜分。甜吼，外表甜呢啦，无大先洗过吼，一旦就煎出来了，会一大大。啊，焦糖。哎，没有错。哦。啊，这个没用枪安尼洗就。啊，那个好啊，安尼洗一遍就会洗啊。来。重要啊！咱今麦地瓜是咪切好啊？是。再呢，伊迄顶迄木布啊，切迄顶有无？迄顶粉，是安怎夹的？蜜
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嘞？对。所以，秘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？哇，切迄顶有无？是安怎夹的？秘诀在这里。其实很简单，2:1的1，来直接呢，只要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水感款，好像勾芡的浓汤啊。像安尼吼。水小汤配煲啊，地瓜头的甜味，好好吃哦，外酥内软，真简单，真正是真简单，只要照高水菜的黄金比例啊，薯条就会当自家均匀酥脆，亲像金条同款呢。这样单的配方，广告之后，咱到底来学看卖哦。台湾小吃自己来，刚来欢迎我们的高丽菜郭主郭师傅。王总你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哇，今天要做这个是很多的盐酥鸡摊他们，哎呀，真的很热卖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错。今天要做什么？赶快宣布一下。干梅地瓜薯条。地瓜就是炸地瓜，可是撒那个梅子粉，有没有？这个现在卖的很好。对啊，今麦拢一大一大呢摆了，就是写干梅地瓜薯条。要安怎做吼？我讲这拢厝家做的哦，而且蛋的吼薯条，你煎要较较好水，好吃，开始酥，所以后边搁一什么？我们今天的梅子粉是不一样的哦，不一样的哦，我们自己招牌的哈。要教大家做梅子粉的，不要转台哈。对，好。那现在我们地瓜，较甜，较甜，较香，你唔好见咧白哈。你红的白拢有啊，对啦，这好吃，这好吃啊。黄的。来，那再来呢，我们这边呢要切粗条，粗条状哈，了解小安呢？这粗吗？小安尼粗不要紧，咱伫厝边家己切的哈。来，再来呢，小安呢，这粗条啊，你去吃是唔拢粗条？对，个小安呢？对。那不用去说啊。哇，切迄顶有无？是安怎夹的？秘诀在这里。其实很简单，2:1的1，来直接呢，只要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水感款，好像勾芡的浓汤啊。像安尼吼。水小汤配煲啊，地瓜头的甜味，好好吃哦，外酥内软，真简单，真正是真简单，只要照高水菜的黄金比例啊，薯条就会当自家均匀酥脆，亲像金条同款呢。这样单的配方，广告之后，咱到底来学看卖哦。台湾小吃自己来，刚来欢迎我们的高丽菜郭主郭师傅。王总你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哇，今天要做这个是很多的盐酥鸡摊他们，哎呀，真的很热卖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错。今天要做什么？赶快宣布一下。干梅地瓜薯条。地瓜就是炸地瓜，可是撒那个梅子粉，有没有？这个现在卖的很好。对啊，今麦拢一大一大呢摆了，就是写干梅地瓜薯条。要安怎做吼？我讲这拢厝家做的哦，而且蛋的吼薯条，你煎要较好水，好吃，开始酥，所以后边搁一什么？我们今天的没有错，这看卖啊。今麦好是不是？它整个颜色在变。蛋黄粉，你看好黄哦。对，直接呢就像这样子稀稀的，有没有？有。就像这样子哈，再调，刚好变呢稀稀的，跟它还没跟它水感款，但是呢还有跟它勾芡感，好像勾芡的浓汤啊。对，像安呢？很像浓汤的感觉。哇。OK， 就像这样子奶油那个感觉。形容了有够好。对，真正。我来煮。嘿啊，有来煮哈。鲜奶油。别摆，好来。白酱。那这麦呢？来，用咱的地瓜，这样洗好啊，对吧？泡过水的地瓜。对，那直接呢就把它加进来。所以有一点水没关系，因为粉浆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啊。来 ，OK， 加进来，然后呢就把它敲哎。就像这样子，真的薄薄的而已，就薄薄的这样子啊。好，那这麦呢？而且油锅要起高温、低温、中温。油温呢，我们大概140就好了。中温。不要太高温。好。因为咱这该鸡要过鲜嘛，所以它高温外面熟，里面还生的。对。个注意啊，咱要打，这个脆度它挤出来。来看麦。可以晒啊哈，来关起来。就可以加了。
那直接呢就把它倒进来炸，有没有？而且湿粉有个好处，就油会很干净。对，没有错，没有错哈。哦，啊，咱这肯定要分做2件落去煮。要分2件。系啊，系啊，系啊。啊，按煮的话，差不多哈，这差不多4分钟。哦，4分钟。4分钟，咱先来裹起来。哦。裹了4分钟了，啊，搁安怎？搁再煮一遍。啊，不然就加中季季，啊，再来煮第2遍。对，好不？好不 ？OK， 好，我们炸一下哦，稍等一下。头家煮好啊未啊？你来看，有啊有啊，你来看嘛有水不？哦，水。你来看嘛呀哦，像安尼哦。哎呀，这好像跟那个什么顶叉叉、刮叉叉那个很像哎。对，但是呢，我们今天在家里做更漂亮。为什么我头拄我来讲啊，爱先洗一下水的。哦。为什洗一下水呢？来，恁来看这哈，你也无洗水哈，这颜色愈乌起哦，就没这么漂亮。金黄色。哦。安尼哦，就先勾出来一个。这就是配波啊！如果你炸出来我是金黄色，你的有斑点，人家会觉得地瓜是有问题，对不对？你有感觉？那迄个一寡迄个哪有单位吼，你有看到有那乌点有斑点迄种。啊，伊就是袂记洗水。嘿对。来，再来呢，我们再升一次高温。哦，做什么呢？因为哦，你拢会看到讲啊，咱那个单位啊，伊是咪种记号坑里啊？对啊。啊，是咪再一次回炸？啊，不是，只是会加热哦。哎，没有，梅子粉是不一样的哦。哦，不一样的哦。我们自己招牌的哈。来，要教大家做梅子粉的，不要转台哈。对对对对，好。那现在我们地瓜，较甜，较甜，较香，你唔好见迄白哈。你红的白拢有啊。对啦，这好吃，这好吃啊。黄的。来，那再来呢，我们这边呢要切粗条，粗条状哈，来个像安尼。哦，这粗吗？像安尼粗不要紧，咱伫厝边家己切的哈。来，再来呢像安尼。切粗条啊，你去吃是唔拢粗条？对，就像安尼。对。哦，那不用去说啊，你切掉水啊歹，啊薯条本来就是安尼。是。哦。来，啊，过来即摆吼，切好啊对吧吼？对。会记的，一定爱洗一下水的。安怎洗？因为像安尼。不要紧，不要紧。洗就好。洗一下水的吼，啊你要看这水吼，伊先变落落。落可以带它的淀粉质，还有它的甜分。啊，甜分。甜哈，外表甜呢啦，无大先洗过哈，一旦就煎出来了，一打。啊，焦糖。哎，没有错。哦，啊，这个没用枪啊，你洗的。那个好啊，你洗一遍就会洗啊。来，重点啊，咱今摆地瓜是咪切好啊？是。再呢，伊迄顶迄木布啊，切迄顶有无？迄顶粉，是安怎夹的？哎，秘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嘞？对。所以，哎，秘诀在这里，秘诀永远都在酱跟粉上面，对不对？地瓜谁家没有嘞？对。注意看啊，下面夹粉哦。好，夹粉呢来。笔赶快拿出来，没有的话，请拿起手机录影。其实很简单哦，真的哦，好。但是呢，没有讲，绝对不简单。OK， 来。2:1的1，哦，2:1。对，来地瓜粉呢？地瓜粉。来，我们呢2匙进来。2。哦。好。再来呢，蛋黄粉。蛋黄粉。对，吉士粉了哈。吉士粉来1。哦。再还有什么？这个中筋面粉。面粉哦。对，嘛是1哈，来1哈，来。哦。来，直接呢就给它进来。地瓜粉2，蛋黄粉1，中筋面粉1。当然呢，我们水就适量哈。咱今麦水这样的搅哈，不是搅哦变干那面，是面糊哦唔对，但是足清的哦。伊不是讲像哦足黏的那种感觉，因为足黏的。要薄薄的，薄薄的就好了。